阿梅，看得见我的文件吗？好的。杂行367斤，我找不到他的题目，因为如果有题目的话，他会在这里显示出来。但是如果要找题目的话，我也或者也可以就是选这一个名词了，如实显现，就是这一个名词，因为这个名词出现了好几次。所以我们可以拿这个来做它的经文，如实显现。它的讨论的题目就是讨论这个怎么样如实显现。好，我们看这个经文：如是我闻，一时佛在舍卫国，指宿给孤独园，也就是指陀精舍啊。指宿给孤独园了，也就是指陀净舍。这时候呢，世尊告诸比丘，就是佛跟那些当时的那些出家众说：“当勤方便，修习禅思，就是我们要努力的来观察。”方便就是用方法，所以叫方便。那么修习禅思就是在那边观察。禅思来讲，它有分两部分的，一个就是属于止，一个就是属于观了。所以它的巴利文叫做 Samatha 和Vipassana。以现代的这个人常用的名词来说，应该是属于这两个了，就是止和观了。那么你在那边做止和观做什么东西？啊，你看他休息禅师内集其心，就是你的心非常安静。心达到安静的话呢，要达到四禅。就是心是纯的，而且不会动的。三禅还会有活动的心，它是不会安静，就不会急了。急就是它要非常安静，而且不会动的那个心。如果你们没有体验过的话，你就要想办法来让自己能够达到那样的境界。以前我年轻的时候，还没有出家的时候，我修的时候，也就是这样而已，就是拿起一个业处，比如说安般念或者白色的物体，当时我修的是白色的四臂观音呐，或者你拿一个白色的物体，你就可以进入 内集一心。当你进入内集一心的时候，那就是四禅定了，就是达到四禅定。它要多久的时间呢？说久也不久，说快也不快。实际上，它是要有步骤，它的步骤就是你一直注意你的那个业处。当时我的师父告诉我，他说你就是看作这个四臂观音。就是这样一句话而已，也不多说。那我就拿着四臂观音的像，我就一直看，就是取那个像，那个后来变成我不再想东西的时候，就变成只是白色而已。所以，如果你修白遍的话呢，你就是取那个白色，你去找一个盘呢、啊。我们盘子很多是白色的嘛，家里很多盘是白色的嘛，要平的啦，不要有一些花纹了。然后你就放在前面，摆在面前，你就坐在前面就这样看，大概30公分这样，放在前面，
那么你室内的光照作这样，你就看，然后你就注意它。其实你在注意它的时候，你就是取那个白色的线，最后你就会进入定。开始你那个白色不会稳固，你就开了眼睛，然后关掉，然后那个白色消失，对吧？好，你就再张开眼睛再看。当时我就是这样的，因为四壁观音，你要看他的观音的样子。他观音两只手前面这样捧着那个摩尼宝珠，右手拿着那个念珠，左手拿着一朵莲花。我还记得了，因为我修那个东西修了很久了。所以，但是现在我不修了，因为为什么不修？因为我不需要再修这个东西了，已经那个阶段已经过了。现在我主要就是修观比较多了，就是观照，观十二缘起呀，观照今天如果比如说我们起的烦恼，然后我们观察烦恼。为什么烦恼？执着在哪里？为什么执着？什么原因？这样你就一直往回找嘛。就是为什么会有执着就是有，为什么会有？因为执着，因为取。为什么会有取？因为你爱他的关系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会有爱？因为对那个受，你对他的受感受，你对那种感受，你喜欢那种感受，所以他基本的来讲，我们的平常的执着呢，都是在六入缘处，处缘受，受缘爱，爱缘取，就是在这几个地方一直在发生，所以。我们就花时间在观察这些东西，有没有用？当然有用。所以法啊，这个身随念，身其实是世尊的追随者，良好的修行佛法，这是指初学的人，就是像出国的人，他修得正确，不修邪道，不修八邪道，对不对？这是指向出国跟正出国的人。第二，僧祇是世尊的追随者，直接的修行佛法，他的修的佛法是修直接的，对吗？他不会修弯道，走从外面弯过来、弯过去这样。僧祇是恶果，僧祇是世尊的追随者。正确的修持佛法，以求脱离苦，这是指三果，向着三果和三果。僧祇是世尊的追随者，适当的依教奉行，这是指向四果的人。所以它不一样，你看它的里面的那个方法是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另外一种翻译。僧祇是上行道，僧祇是直行道，僧祇是正确行道，僧祇是适当行道，一样的，意思是一样，对吗？所以它有不同的，就是你到了不同的果位的时候，你就会修不同的东西，用不同的方法，但是还是止观。总的来说，它还是止观，要修到能够内极一心，就是能够心安静，心不会乱七八糟。普通的人的心会乱七八糟，或者一点事情刺激他的时候，他会乱七八糟起来。但是修行的人不会。他会，他也是会反应，并不是说不会反应，他会反应。
佛也反应了，阿罗汉也会反应的，只是他选择要还是不要反应而已。佛也是这样而已，他觉得有需要反应，他就反应；他要如果觉得不需要反应，他就不反应，就是不打你了，不睬你了。他不睬你，你也不会觉得他是在侮辱你，他就是静静的，就是若无其人呢、啊，不是若无其事。我们都傻有其人呢、啊，傻有其事，对吗？但是那些圣者呢，是若无其人，若无其事，不一样的，他们的心灵的状态跟我们是不一样的，所以，但是我们必须要努力了。我们就是要努力修，能够心能够定下来。我教的方法很多种啊，有持心禅，有精行，有安般念，有百遍等等。有神智我也有，他们要求我教，我就教他们白骨观。白骨观最后你看到了是白骨了。不是白片，它也是非常快的。你只要去买一副那个骷髅的那个模型，小型的啦，都是塑料做的嘛，它会摇来摇去那个骷髅，你就把它吊在那边这样看。最后呢，当你进入那种定中的时候呢，不只是前面是骷髅。你自己本身是整副一样，跟他一样样的漂漂亮亮的骷髅坐在这边，那就是定了咯。但是你会觉得，好像我这一副骷髅很美的样子，你不会吓一跳的。当那个骷髅嘞，从前面你所看的嘞，变成你这一边的时候，你看，诶。眼睛没有开了啊，变成自己的，变成了一副骷髅，那就是达到定了，就是达到四禅定了。那时候不会想的，他也不会害怕，但是你会觉得这副骷髅好像比前面的那一尊还要漂亮，还要白，还要白净，很干净的净，白而净。孤陋，人家可能都会吓一跳，但是你在定中对这个不会吓一跳。总之，这些我都有教了，你们可以选一个你适合你自己的去修，就是修到你能够心安静下来。为什么？所以者和比丘禅师内集其心。禅师是做什么？就是修禅，就是指。初禅、二禅、三禅、四禅嘛，思就是正思维，对吗？当然，这种是从字义来解释了。现在这里没有巴利文，我也无从去找。下一步没有巴利文，这一步没有巴利文经，下一步也是没有。所以我只能够从中文这边字来跟你字来解释。禅思其实就是你达到。止的时候，samatha，然后你就观，就是 vipassana。那么这时候你内聚其心，精勤方便者，如实显现。如实显现什么东西呢？啊，它会就是真真实实的显示给你看。啊，显现。显现什么东西呢？如何如实显现？云何如实显现？老死如实显现，就是我们，如果你安静的坐在那边修道定观察自己，你就会观察，总有一天我会死掉，对吗？以我本身来讲，我很早以前，大概是在1999，
1998年以前，我记得当时我的师父带我去台北，然后我睡的时候，我就梦见自己死了，然后我就躺在那边，安静的、白白的，然后我就第二天醒来，我就告诉我的师父，说师父，昨晚我梦见我死了。他就看着我笑笑，他说，然后他再说，别怕。你会很长命，他这样讲。所以，因此我才说，我相信我会很长命。尽管我现在身体不大好，一大堆问题，头晕啊，一直到这几天一直在头晕，头晕啊，糖尿病啊，心脏问题啦，一大堆问题，不知道哪一个会。把这个身体的命拿掉，总之会的了。但是我不怕，不担心他。只要我还活着，我就尽量修，我就尽量教，就是，这就是我想要做的工作。所以我不担心啊，但是我们要想他了。想啊，我会死的，会老会死的，这个就会如实的跑出来。你坐在那边静静的，突然间你看见自己老了，看见自己死了，这样，这老死会如实的显现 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心安静的关系啊，你的心安静的话。你可以在梦中都会有显现给你，因为而那种梦并不是所谓梦，它其实就是一种天眼智来的。OK，其实就是一种天眼智，宿命智是第一种嘛，知道自己过去式；第二种就是天眼智，知道众生的。死亡，因为造了什么业，去什么地方，这个叫天眼智。总之不要紧，如果你有这样的话啦，他的心安静的话，他就会如实显现。啊，云何如实显现？老死会给你如实显现给你看，而且老死的原因、老死的灭，以及。如何把这个老死灭的八支圣道？所以老死灭道即如实显现，这是第一个12缘起里面的第一个会如实显现给你，所以要靠修定的。佛陀也是这样的，佛陀不只是他是如实的知道四圣谛，以及如实的看到12缘起之每一支。我们现在这几部经都是讨论这些东西，啊，所以它会如实显现老死，如实显现老死的原因、老死的灭和老死灭修，平常修八支圣道了，八支圣道正见正思维，怎么样正见正思维老死呢？就是你要想我会老，我会死，这个就是正见，正思维就想。我老死是怎么样的情况，对吗？这样就正思维。头发白啦，皮肤皱啦，对不对？眼睛花啦，背驼啦，身体各种各样的问题出来了，这就是老死嘛。就会老死就会如实的显现出来，对吗？老死灭就正思维，然后正语正业。正命，你心中正语就是你会承认他了。你不是，我不想听老实，别跟我提老实，这种就不是正语了嘛，对不对？正语正业嘛，老实了，生病了，那就看医生吃药嘛，那就是叫
正业，对不对？正命，老死怎么样正命？怎么样正命老死？就是你照样过，一天过一天这样，你还是做正确的事情，天天还是起来。你看我这边天天我起来，我就去佛前面供水，灯已经点着，然后点香。然后就接下来，把我要吃的菜先拿去泡水一下，因为菜都有农药嘛，我不想这么早死嘛，我不要被那些农药毒死掉，所以我先把菜拿去泡水，泡它个半小时，泡完我就来切菜，切其他的葱啊、蒜啊、姜啊。还有其他的料，西红柿啊，或者有什么腊肠啊，什么豆腐啊，我就把它切的，全部一起炒。啊，这几天都是这样做，天天都是这样做。早上炒一大锅，早上吃一半，中午再吃，吃不完明天再吃，这样，就是这样咯。啊。这就是一道菜而已嘛，我的方式都是这样，我也不吃多，一片面包，几块番薯，如果有玉米，一块玉米，这就是我糖尿病的食物，这就是正命嘛，啊，正念，那心中又有正念，我要怎么吃？我应当正念的审思，啊，吃你要审思嘛，对不对？你为了维持生命嘛，所以你知道老会死，但是你还是要维持它，这就叫正命。你要有正念，正念就是身念处、收念处、心念处、法念处。吃也要有正念，穿也要有正念，啊，睡的枕头被也要有正念，而且你所用的药也要有正念。你看，很多范围很多，对吗？不是少，不是少。然后接下来正定，最后正见、正思维、正语、正业、正命、正精进、正念、正定，对吗？我还没有讲正精进，现在我们讲正定。怎么样叫正定？对这个老死，你会有用正定来达到老死，就是你的心中对他。确切的相信是不会跑掉的，它是会一直跟着你的，对吗？你以为你修行了之后就不会老啊，就不会病啊，不会死啊？你只有接受它，你的心中对它是确确实实的认识的、接受的。这样的话呢，也不只有正念，你也有正定在那边。所以，你通过这样的，八支圣道，再加上精进，一天到晚一直这样注意，这就是你注意，你这一生呢会老死，老死的原因，老死的灭的道，八支圣道。接下来，你就往前推，如实显现。生会给你如实显现，对不对？有会给你如实显现，取会如实显现，爱会如实显现，每一个都是这样。啊，受会如实显现，触如实显现，六路处如实显现，名色如实显现，识如实显现，行也是如实显现。最后，行如实显现，行的极，行的灭，行的灭的道极如实显现。最后，无明也会给你看到。当你能够看到无明的时候，就是你能够知道苦集灭道了，就给你看到无明。当你每一件东西，每一个烦恼，百八烦恼，OK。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每一个都是36。
百八种烦恼，然后你这个烦恼都给你看到了，然后苦集灭道都给你找到了，认识他了修着他，而且天天在修着他，然后12缘起也是给你看到了，那正果不会太远的，是吗？所以只要你花功夫，把自己的戒守好，五戒八戒，如果你是在家人，出家人你的十戒，沙弥也是一样，沙弥尼也是一样，比丘200多戒，比丘尼300多条戒，你就把它守好就是了，不要去犯戒。犯戒的话，你要知道，如果你犯戒，故意犯戒了，你应该会感觉到脸会烧了。如果就是表示你有羞耻心了，这样你就把戒守好，然后就下功夫再修定，然后观照，然后这些东西呢就会如实显现。哭也会给你如实显现，急也会给你如实显现，灭也是会给你如实显现，道也会给你如实显现。这边就是苦集灭道嘛，苦集灭道配合12缘起嘛，这边每一个都是这样，每一个12缘起里面就配合，每一个都是通过苦集灭道这4个步骤来认识它，使它如实显现，这些。让你明白，所以这一部经就是367经的内容，它没有难传的，就到这里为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讲下一部经。下一部经呢，368。还没看见的368经吗？好的，368经它也是北传的，它其实都没有经文，看到吗？没有南传的经文，所以。这部经里面提到三摩提，什么是三摩提？萨玛蒂嘛，巴利文就是萨玛蒂嘛，萨玛蒂。萨玛蒂就是三摩地，也就是三摩提一样的。好，我们看他是怎么讲。如是我闻一时佛住舍卫国，指出给孤独园，还是只缘精舍。这时候，世尊告诸比丘，佛陀就跟那些出家众说：“当修无量三摩提，就是你要常常修，修定啊。所以定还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尽管我们前天前几个星期。”讲到那个虚生经，那些和尚正果没有修定，对吗？他们都是修观的，就是纯光的了，纯粹观察的。有60个嘛，那些和尚，60个是属于慧解脱的阿罗汉，而且数目只是不少。后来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到了后来呢，就是。缅甸的时候，从马哈西开始了，他们就一直提倡这个观照，所以那个葛英卡就是在那个时候学到，他是印度人，但是他是在缅甸，大概是做生意吧，然后他就学到了这个，所以后来。葛英卡就去全世界去教这个实质的禅修班嘛。他的实质禅修班是吃咖喱的啦，每一天吃一顿咖喱了，
然后就是长时间在那边修定的，修定观察感受，这是他们的方式了。我们也没有不用批评什么好坏了，每一个师傅有他自己的特点。虽然葛英卡并不是出家众，但是他也是修得不错的。而且他的中心是全世界都有超过100座，这些是中心。他反而比一些出家众的成就还要大，所以不可小看他，也不可以去批评的，没有什么好批评。总之，他就是用这样的方式，就是一直在那边修定，修什么？修安般念。一天在那边做，超过从早上到晚上一直做的，一天做超过8个小时到10个小时。我们这边悉尼这边都有中心在南山，这边澳洲就有几个中心，悉尼就有2个中心是他的，还有一个是在 Wiseman Ferry 那边。聪明人渡，聪明人的那个渡口，Wise Man Ferry。所以这是他们的方式，好修三摩地，无量的，就是要一直在修，常常修，专精细念，就是你要专门的修。修，我刚才不是提过了吗？你可以修持心禅，你可以修安般念，你可以修精行。不要小看精行，你看阿难陀可以用精行修到阿罗汉。啊，你可以修精行，你可以修白片，你可以修白骨观，这些都是够了，已经很多种的了，种类也很多了。当然，你要修其他的，你再去找其他的有经验的师傅教了。教你呢，我只是对这几个有经验而已，因此我就教这些就够了嘛。我们不可能什么都会的，是吗？佛就有可能全部都会，我们就不可能的。我们都是有限的，但是尽管这样，我们所教的已经足够了。你哪里办法学这么多？学不了这么多，是吗？所以你要就常常修你的三摩地，就是修定、专精细念，就是让你的心专注在你的业处上。持心禅的业处就是爱，把你的爱散发出去。最近有一个学生提起我。跟我提起，他说：“我把我的爱、慈爱散发出去，我想像小孩子这样。你看，小孩子很天真无邪，这样他们互相在玩的时候。不过，你看有一些小孩子也打架的，哭啊，在那边闹啊。”坐在地上哭啊，那也有啊，对。不过总之他们一下子就恢复正常，然后又玩了，又开始玩了，这就是他们的状态就是这样的。所以他们是非常天真的。所以他说我修的时候，我就想，对方就像小孩子一样，我对他的是真诚的。我说可以呀。这是没问题呀、啊，这是导师第一次我听到，所以你修痴心、修安般念、修精行、修白片、修白骨观都可以，然后修各种各样的，因为片呢有10种变，对不对？10种变，地水火风、青黄赤白、虚空光明。就10种了，还有10种是不净，又10种了，是吗？所以很多
最少有几十种，这么多啊，所以还有四无量，就是慈悲喜舍嘛，就是慈无量、慈心常就是其中一个，所以那又是另外一种，所以有很多种的修定的方式。这边我也包括了四无量之中的一个，实际上我们修慈心常也是修四无量，因为你从慈心就发展到悲心、喜心、舍心，这样。然后你修其他的，如果你修百遍，如果你有经验，你可以去修其他的。青黄赤白、地水火风、虚空和光明，那就十种了嘛。那你在修对治自己内心的那个贪心，所以你就看那些不净光、那些死尸。尸体腐烂，然后这个是其中一个，然后你就可以修到其他有关的，变成白骨。白骨观就是这个里面的最后一个，全身变成白骨，那就是白骨观。这就是十不净的最后一个。所以我教里面呢有好几种，对吗？有数一变的，有数一四无量的，有数一十不净的，都在里面，都有，几乎每一种都有牵涉到一点点，都可以学。再加上精行啊，精行就不在这些业处里面，这些业处里面一共有40种这么多。所以我们只要学几种主要的就够了。把它专门修到好为止。好了，你专精细念修无量的三摩提，专精细念以如实显现。如实显现什么东西？如实显现刚才前一部经的就是老死、生、有、取等等一直到行无明，就是12缘起的这些会如实显现。所以这一部经呢，其实跟前面那一部经是一样的，只是说这边强调你要多花时间在修定。此诸法无常，有为有漏，如是如实显现。此诸法是什么法？12缘起，老死是无常的，是有为的，就是有条件的啦，是有漏的，就是因为有欲望才会带来老死，所以这些东西会给你如实的给你看到，所以你不要以为佛陀讲这几句话，无常有为老死，有为有漏。你以为你在自己在坐的观照的时候会想到这些呀？未必，我可以跟你说，你试一下。如果你不相信，你就今晚坐在那边试一下，就说我试一下今晚，看看可不可以观这样。然后你想，我会不会观到这个东西？此诸法无常，有为有漏。不会如实显现，你观不到它的时候，就是不会如实显现，就是你还没有达到那边，还没有达到那种阶段，就是还没有达到心是内即一心，达到定的阶段，就是这样的关系。所以这个《三摩提》这部经呢，就是告诉你为什么有些人能够达到，为什么有些人达不到呢？就是定的关系，一个有定的跟一个没有定的差很远很远，天差地别，很远很远，所以要自己要下功夫，下功夫再修定。修定的时候注意自己，这边看看这边有没有杂念。我们的定呢，不能够进入定，就是因为这边有念头。有念头在那边干扰你，当有念头来的时候，你要停掉它。所以
不管你修安般念也好，修百遍也好，修慈心禅，或者修精行，或者修白骨观也好，你能够达到内极一心啊，就是你的心懂得调伏那个念，念头来了，你不去跟着它跑，它会来，你不跟着它跑，它就消失了。你看见它来了，要带你去想其他的东西，然后你想。我不要去想它，我不跟你走，然后你去专心修你的业处，啊，专心修你的安般念、慈心禅、百遍、白骨光或者精行，这样你就会达到定。精行最高也只是三禅了，达不到四禅，够了，这已经是很高了了，因为你眼睛是开着的。眼睛开着能够达到三禅，你说厉害不是厉害，很厉害的，不得了的，啊，所以这就是啊，因为你有了三禅定，你就能够观照了嘛，所以你一躺下去，就像阿难陀一躺下去就达到定，他就不再想念头了嘛，一达到定的时候，他直接就把五蕴就破了。无名也破掉了，结果就马上就正果了，头都还没碰到枕头，他就正果了，他的心就清清明明亮亮。我眼生智生慧生明生光明生，哎，昨天的经就是这样说啊，叫坤乌达巴底，嗯。ญาณะอุตตปาติปัญญาอุตตปาติวิชชาอุตตปาติมิงสังอาโลโกอุตตปาติ这五个东西，它五个步骤。我眼生智生慧生明生光明生，就这样，就到那个阶段的时候就这样了，就是如实显现。都是显现给你，再也没有漏了，再也不会有老死了，再也不会有生了，等等，这样一步步，总之必须要自己去做了，自己要下功夫去做才有办法。你只是来，如果只是来听，而你不去做的话了，啊，今天有多少位？59位。如果你只是来听而不去做的话，这样你就不能够如实显现，你就达不到那种佛陀所说的如实显现。你说我听得明白，也是不会如实显现。听明白跟修道明白，知道真相，需要靠定力的。需要靠三摩地的啊，所以这个是有必要的。你会想，但是我一直修不到定了，怎么办？不要担心嘛，你继续修就是嘛。你修定的时候注意嘛，让注意你的心里面不要有杂念嘛。慢慢你就会进入初禅、二禅，这样一步步上去。我以前也是这样修的嘛。我以前在做在家居士的时候，头脑比较单纯，师傅讲什么我就做什么，我也不去问，我也不去想，就是拿着一边那个像呢，就这样看。当时才38岁耶，你看一晃眼就39年过去了，啊，是啊，38岁。当时我才38岁，遇到师父那时候，他是来找我的。你看他从悉尼飞去达尔文来找我，他那一次来就是这个目的。他虽然没有讲，我知道，他就是住了2天，他就走了。他已经找到那个人，他就回去。接下来就是等那个东西。上根，
成熟，就等着我的善根成熟。所以我对于师父是很感恩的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当然，现在我们的情况不一样，我们在这里用 Zoom 来上课，一样的道理。我相信我从这里传递给你们的能量啊，是纯的，只是说我们通过这个媒介，我让你们能够了解、知道了，就是当然你要有一个好的师傅了，这是很重要，但是自己要努力。大部分的努力是靠自己，不是师傅。师傅只是来这里拉你一只手而已，拉你一把而已。然后接下来走路什么，自己爬起来都是自己，啊，都是自己在做。如果你自己不做，那就没办法了，是吗？所以你自己要啊下功夫做这些工作。好，我们就这一部经就讲完了368经。接下来我们的时间就看，你看，我都跟你说了，还不到1个小时就讲完了。啊，没事的，我就不讲了。你们就有问题提出来问。啊，已经有2个问题了，我看一下。靠在团上听经，这个糟糕啊！我要拿一个东西来敲你的头啊！脚受伤，靠在船上听经。脚受伤，你也是要坐在椅子上的。慢心是什么缘起？怎么样治慢心？慢心就是我慢嘛。慢心也是五善分解，现在先不要理他。慢心呢，其实就是吃，里面又有贪，也有嗔，它是一种很复杂的心。虽然简单来说是一种我慢，要显现自己，要表现自己，啊，那就是慢心嘛，那就叫慢心，就是一种我慢，他要表现自己，不要让自己能够给别人看得见。他在说些某些话，他在做些某些事。你看，所有的那些人拍视频，他就是要表现自己，对吗？你去看各种各样的，不管你是在抖音，是吗？还是哪里？还是海外的 TikTok？还是现在几乎都没有人看。这个面子书了，都跑去抖音那边、TikTok 那边去了。不要理他这么多，我们只看他们怎么样在做嘛。他是在表现自己，都是在表现自己。所以这个就是一种里面很古怪的心，那种心呢，就是他有一个我，他要显现表现自己出来。所以，因此，这种心呢是背道而驰，对吗？不是这样做修行的路，但是这个是很细的心，一般上的人看不到，要三果的人才看到。你们呢讲是这样讲，我要找的，其实你是找不到，你都被他控制住，所以不要。先按部就班来，正确的修行，直接的修行佛法，啊，良好的修行佛法，良好的修行佛法，正确的直接的修行佛法，以及正确的修行佛法，这3个步骤。等你达到正确的修行佛法的时候，你自然而然会面对这个。我慢，你如果还没有良好的修行方法，还没有直接的修行方法，先别理他，先放在一边先。普通的人呢，要对峙这个，对峙不了。
但是佛陀有教怎么样对治，以我慢来对治我慢。哦，那怎么搞的？就是你要升起一个我，那个我的是要把这个我把它消灭掉，呵呵，听起来很古怪呀、啊。不过就是这样，就是你要心中要升起一个修行，我要修行，我要对付烦恼的那个心，那就叫我慢。然后你把你那个要表扬、表现自己的那种心，要把它消灭掉。你说容易做不容易做？不容易做，很难做，做不到，因为他找不到那个要表现自己的那个心，他找不到，他平常自己是找不到的，他会觉得我这样有做什么问题？每个人都这样做，我这样做会错吗？对呀，他会这样想。剧情的广角度来讲是错的。真的，真正的达到那些解脱的修行人，他消失了，他没有一个我的存在，因为他把五蕴放下了，他不再说五蕴了，所以他的那个我就消失了。我们都有我。我们每一个都有我，只是或者小一点，或者大一点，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都有不同的我嘛。好的，我们就解答完这个东西。哦，下一个，好，真说。的，就是刚才您说那个还不是特别明白。那如果说三果是正确的修习佛法，那之前修的都不是正确的吗？对呀。它这些区别是什么呢？比如说良好的修行、直接的修行和正确的修行，它具体区别在哪里呢？区别你自己慢慢去研究嘛，慢慢修你就知道它的区别在哪里。他所指的良好的、直接良的好的指就是什么呢？你修的东西呢是属于善的，诸恶莫作这样东西，哦，所以说偏向于戒，对吧？这些有些直接的猪的修烦行恼，方法。啊，直接的猪修的行烦法，恼，你有什么烦恼，你就直接对付它，那就叫直接的修行方法，对不对？他真然后正确的，啊，不浪费时间了，他现在去找那个东西，然后把它对付，就对付那个烦恼，他去找，去对付，然后就正确的，这就叫正确的，这是三果的人。他自己在找，我还有什么烦恼？把它挖出来，这样。普通的人，开始修的人没有这种能力，做不到。他只有良好的修行佛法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这样。良好的修行佛法指的是说，他多于善，多是对付这些恶，对吧？对。第二向善，避开对付恶，猪的烦恼。对，向着善的，避开杂，就是散漫的心，向着专注和有定的心。看你是讲什么东西的，看你是讲戒还是讲定还是讲慧了。你觉得他为什么修慧？啊，你给他观32圣分，他乱七八糟。你跟他说。颜色、形状、方位、处所、界限，他忘得一干二净，他怎么会良好的修行佛法？修不来，他只是看一片，我看得见呐、啊，头发啦、毛啦、指甲、牙齿，然后看完32部位，完了，没有细节，没有看颜色、形状、方位、处所、界限，这种要叫做直接的、正确的。修行方法，初学的人你叫他关不来，对吗？他很辛苦，但是就是从这边开始，因此我一直教你们，你们要修32身分，看起来很多啊，又加上每一个都要颜色、形状、方位、处所、界限5个，5×32，
五二十五三十160种，要修160篇。你说哇，太多了，我怎么修得来？你看是不是？所以其实他是在训练我们的心，使到我们的心能够受到被他压到它能够变成一个形状，好像那个钢铁，对吗？它必须要加热，然后你才能把它用模型把它压成一种形状，变成板啊，或者变成铁条啊等等，或者变成工字铁啊这样，你才可以拿来用嘛。你可以用在不同的地方嘛。但是呢，人呢？他的心呢，比这个还要难做。人的心呢，他比较难，因为他是非常粗糙、没有修的人，没有通过戒定慧来修的人，他的心是非常粗糙，他不能够做。所以就跟他讲，你修，不要做坏事哈，你多守好戒哈。你跟我专心修精行法，这样，不要跟他多说，细节都不要说，等他自己去找。啊，我发现我修的时候，我的呼吸有长跟短，你可以跟我详细再讲一点吗？啊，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跟他讲直接的修行佛法。那般念里面有四个步骤：初入息、长短息、全息、缓慢息。这个就是下一步了，更加细一点吧，直接的修到定，直接的修行佛法，然后他观照也不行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跟他讲，好，你要配合，你先要达到定，然后才来定中之后才来看，就会如实显现，你就会能够看见，哦，原来毛是这样，头发这样，头发下面还有根。根子在那个皮里面，他就能看到很细的东西去了，对不对？他自己的定中会使他看见这个东西。哎，我的学生里面就有这样的学生来告诉我这些东西，他就跟我讲，以前我看不到这个东西，现在我看得到，这就表示什么？有了定力了嘛？而定力是建立在戒的基础上的。你的戒必须要好。如果你的戒还是乱七八糟，会犯戒的话，你加多功夫，加大你的努力来把戒守好，然后接下来你才会能够达到定。接下来你才能够把32身分观到清清楚楚，每一个都能够看颜色、形状、方位、处所、界限。这个就是正确的修行方法，对吗？不然它最多只是良好的，最多的是直接的修行方法，它达不到良好，达不到正确的修行方法，以求脱离苦。你看它的那个文句是不一样的，最后更妙，适当的依教奉行。那你看看。就是说，你自己观察，依教奉行就可以了。哼，这怎么解释呢？什么叫适当的依教奉行呢？对呀，你想一想，怎么叫适当的依教奉行？就是按照佛陀所教的，你自己做主。你现在因为你有慧了嘛，你就可以自己做主。就好像我举一个例子啊。我们说过午不食，对吗？好了，那天就有一个居士问我，师傅，我到了晚上，我的牙缝里面，我吃的那个菜还在那边。他就问我，如果我吞下去，算不算犯戒？我说你说吧。他说如果我吞的话，算犯戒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你尽管跟我吞，不犯戒。他说为什么？我说你已经吃到嘴巴里面了，是中午的嘛，留在你嘴巴，你不小心卡在那边而已嘛。真的，
那个居士就讲，他说：“师父，我是过午不食的，我是八戒的。”我说：“很好啊。”他说：“现在这个问题出现了，怎么办？”我说：“那一点点牙缝的那个菜，就把它吞下去了吧。要拿出来丢掉也可以，如果你觉得比较心安。”那这里就是适当的修行佛法，懂吗？没有犯戒啊，我已经吃过了，那么只是还没有吞而已嘛，只差一步而已，我就把它吞下去嘛。这个我明白，就是说它更精确了。之前就对，是多多少少都有跑偏的，是吧？之前修的都是没有偏了，这里只是偏一点，那里偏一点。适当的依教奉行。最后反正我是吃三了，口到，我已哎，经我吃。说三口之前。对嘛，他得是他那个是那个戒里面，当然这个戒里面呢，我这样答是有根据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是根据那个律的里面的论，律藏里面也有论的嘛，讨论过这个东西，我写在我的那本书里面，所以我记得，所以我就答他。如果你一根菜，你把它拔出来丢进垃圾桶也可以的，你心安理得没有犯戒。你如果再把它拉出来，咬多两口吞下去也没犯戒，那更好了。如果我们不要用菜，你下午吃的牛肉干好了，你再把它拉出来再啃两口，还有牛肉的香味，那你就吞下去吧，没有犯戒。因为那个律藏的论里面有讨论到这一点。好的，下一个问题哦，又多几个提出来。好。师傅，有关于缘起法的有两个问题，就是第一个是无明缘行的这个过程当中，观察这个无明缘行的时候，无明和贪爱执取有的时候是重叠升起的，才会缘行，对吧？它有的时候没有分的那么的多。是的，然后好的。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那个生的理解，我不知道我的理解对不对。这个生它不是说我从我妈妈的肚子里生出来的是意的，思，而是就说是这个意思。这个我和有我所的概念，在我的意识或者关照的对象的这个里面升起来了。那有的时候它是不会升起来的，是无我的，对吧？如果不会升起来，你就不要理他嘛。升起来了就会造业嘛，就会有形嘛，因为生就会有灭嘛，这个就是属于形来的嘛。好好，的，谢谢师傅。那这边他几个问题了。白骨观的时候眼睛要睁开吗？没有的，眼睛闭着的。天冷的时候戴帽子静坐，可不会不会不恭敬？不会的。守八戒的时候，我喝饮料，有没有好不好？可以的。皮肉筋骨以后就不会观颜色、形状、方位、处所、界限，只是一边在念的，那不行。你这种只是属于良好的修行佛法，你还没有到直接的修行佛法，更没有到正确的修行佛法。对吗？好，都答了。下一个问题。尊者好，啊，尊者，我林可肯。以就是请尊者是，我请尊者解释一下那个正命跟正业，因为我刚刚您用老死用八正道来解释老死，那我想要就是更厘清这两个，就是正命跟正业的区别，感恩尊者。正业就是你在做嘛，你在做些什么事情？比如说，你老生病了要去看医生，这个是属于正业嘛？你不能够说我老了生病了我不看医生，那就不是属于正业，因为你没有正思维，
佛陀都看医生，你知道吗？佛陀都找阿难陀去拿水来给他降温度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懂嘛？以前他们都懂得这种方法嘛，发烧那就用水来给他降温嘛，所以这个就是正思维跟正业，对吗？正命就在做，你这一生你生病过几次，你都在做。那就是属于正命的嘛，正命的是说你正确的做，这一生你的行为就叫正命。就好像我们这一生的行为，如果你在做的行为赚钱，赚钱来养家，好了，如果你是做会计师，这是正命，这一生你就在做会计。如果你是做木匠，你这一生都是做木匠做到退休，这个是正命嘛。但是什么是邪命？如果你是卖那个酒，邪命；如果是卖毒品，那个是更加邪命，对不对？或者你如果你是卖鸡、卖肉、卖鸡肉、卖猪肉，这个是属于邪命。出家修行人不会做这些东西的。有出一个居士问过我，师父，我在股票行做，是属于正命还是邪命？我说，如果你是叫人家来加入来赌、炒股票，是邪命；如果你只是把它当成一份工作，人家要买股票，通过你，你跟他处理，结果他就买到了股票，这个没问题呀。对吧？它就有差别。如果你自己在投入在里面再去炒，那就是邪命的。所以我们要看我们是处理什么东西，什么是属于正业，什么是属于正命。正命的是时间长的，正业的就是不杀害众生的业，不伤害众生的业。那就是属于正业，懂吗？不去去诽谤人家，说人家坏话，这样就是属于正业啊，这就是属于正业，就是你不要去做那些十恶业了，所以就叫做正业，不杀不盗不邪淫，不妄语，不喝酒，这样等等，那不做其他的。那就是属于正业，不恶口，不两舌，不绮语，不妄语，然后不贪，不嗔，不痴，这个就是属于正业，这个叫十种善业，清楚吗？清楚了，感恩尊者。还有吗？没有的话，我们就结束了。今天的课程就是这样就够了，不用太讲太多。好，没有的话，我们就回向。愿以此功德导善诸漏尽，愿以此功德导向诸漏尽，愿以此功德为正念。这都能不用以此功德为正念涅槃，我以此功德回向诸有情，我以此功德回向诸有情，愿诸有情众同得此功德，愿诸有情众同得此功德。萨埵萨埵萨埵，愿以此功德回向龙天护法，为他们护持佛教。感恩尊者，感恩尊者，感恩尊者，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。